那我可再问你，你的死的狗，上中不害，害我比你住金扫落地，所有名字书，你所有对我交代。哎，牛牛牛，那要话，叫我来讲起来，代志不是我唔对哦，是你你哦牛牛唔对，你不应该串提归，该提伊，将伊输到土石上，会亏心牙。吊起所有良心上，你输掉亏心牙，论罪我若有罪，该吊转转来，有罪人是你你哦，不是我。吊动亏心又阁怎样？小小之事，玉皇大帝了解，卖马马虎所办，欠金我三分，此件大事必定无甲我对应。小小看偌济含量尊者，你也敢当过人数，哪怕你还要我处理死了再。查某人就是拢安尼无讲理，无怪。我当作无爱甲查某讲话，就是亲像你安尼生。大帝祖庙，你意思是讲你吊下亏心，你是叫第二妹，又搁是大帝祖庙。如果若有啥物过错，玉帝会当作讲你连这宝上天，牺牲青春有六十年。到迄个时阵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，甲你安排去就对啊。这是当然。所以你即马要甲我拍，你要拍我，请你管来。管教大王宝殿，阮师傅啊，镇定伫遐，你来辅助。你若动我一支寒门，就是表示你无够尊重伊。好，啊无你拍来，一个小神仙，真老讲话嘛，是毋是？看你外老讲话，我今仔就无放你耍。无看边边，也需要看后边着。你上爱吃就是迄个狗嘛，是不是？哦，最爱吃的。听详细，头一面通假地牛所在，我准备请我的狗嘛，要来请你吃。小弟你的了，你若无来护佑，你相信，以后我如何来受气？小小看看，一条金棍是凭我忍耐，我到这灾时将伊化身飞舞。哦，什么人来讲讲我听？你若无来护佑，我就爱你死掉。你安尼了？你可惜，你是大帝祖庙，玉帝二妹又是你何？难道无天过海，也手拄天是毋是？你既然输掉亏心牙，我爱跟我讲道理行。你若要用你的火焰，我嘛感觉得了。论说，你咧摆这个高帽顶，你就是我唔知是毋是？论说这个高帽顶，当初时连照宝上天，所在落来七地花塞，都是七地花皮。你才慢慢甲伊练成，今嘛你要叫我去吃，我明是要叫我去送死。啊，到这来啊，阿妈讲讲犀牛拄着啊，无去吃嘛爱死，有去吃嘛爱无命。到迄个时阵，我就照天意，我安怎安排我？